另外在玉里工作站呢，也同样在今天同步举行的揭牌典礼，仪式简单隆重。林务局正式升格为林业及自然保育署，所属林务局花莲林区管理处也改制为林业及自然保育署花莲分署，玉里工作站也同步的举行揭牌典礼，仪式隆重简单。请揭牌，您好。现场也邀请到邻近的乡镇首长、代表会、村里长、消防队、玉里分局等长官共襄盛举，并且给予更多的鼓励跟期待。见证揭牌的重要历史时刻，新上任的工作站主任黎明转表示，升格之后的林业及自然保育署会继续的与地方人士共同维护山林。那首先我们就是从农业部林业及自然保育署花莲分署玉里工作站升格后，我们的工作任务更加的紧凑，更加的需要来共同爱护我们台湾的这片土地，一起来经营努力完成农业部林业及自然保育分署交代给我们的任务，尤其是黑熊保育方面，还有跟社区部落达成一个很完美的共同努力来守护这片山林。李明转表示，将传承政策愿景，以永续森林经营为理念，推动林业资源合理利用，以维护生态保育为前提，促成人与自然之间的共生，实践永续林业生态台湾的愿景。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